欢迎来到北大公学赵庆实验学校，祝你们的学习与生活一样美好。 香港易贝国际教育集团投资1.5亿，经肇庆市人民政府和肇庆市教育局审批的一所高端的民办学校。学校的办学理念是源于北大首任校长蔡元培先生的"善自然，长个性，存德明理，博学日新"。 在这校训的指引下，使我们同学能够知道怎么样做人，知道做人道理，能够博览群书，能够涉猎知识的海洋，使他们在这里每一天都能够得到新的发展，得到新的提高。